接下来我们要同样跟我们一起连线的台湾公民行动影音记录资料库的娟如来连线。娟如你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娟如今天要跟我们谈一个什么样的话题呢？今天要跟大家来分享议题哦，还是这个劳工的权益哦持续被打压的这个议题。我们可以知道有很多小学生会看这个读物叫做国语日报哦，那他们近来呢就传出了资方来恶意打压工会的消息。就在2月26号哦星期三的下午呢，国语日报的工会跟台北市产业总工会呢有20多个人到国语日报的这个总社来抗议哦。那劳动部呢近来已经针对哦这个国语日报的工会的常务理事王福君有一件不当劳动行为的裁决，有裁定说确认资方也就是国语日报的报社已经构成了不当的劳动行为，那这个资遣是无效的。所以工会呢在当天就要求资方要赶快来恢复这位常务理事王福君的原薪原职，而且要这个报社资方呢要停止打压工会，所以才开劳资协商会议。资方提出来报告哦，我要之前我一定要先评估我的业务跟财务嘛，他们的报告文化中心要不要之前不用，好几个单位都不用，他们是不用的那个，他有的要有的不用，他们是不用零。好，什么时候变的？我想国语日报应该是很多的小朋友甚至大朋友其实都还蛮常看的一份报纸哦。那我自己对国语日报的评价坦白讲我是觉得非常高，因为我特别喜欢看他的社论，他的社论其实很多会谈到一些全球化的问题啊，劳动的问题啊，阶级的问题啊。不过今天国语日报发生这样的一个问题，其实让人家是非常的遗憾哦。那其实我们知道这件事情其实是一个比较一连串的这个资遣的这个过程嘛哦。那可以告诉我们这个国语日报从什么时候开始去资遣他的员工，然后他到底之前的多少人呢？对，这个之前的事情哦，并不是去年跟今年才发生的。其实呢，这几年来呢，国语日报的资方呢，是以业务亏损为由。为什么业务亏损哦？因为他们说，因为少子化，可能就是小朋友订的报纸不够多，或是就是家中的孩童比较少去阅读哦。那他们就以这样的理由说，公司是业务亏损，所以呢，在总共有200名员工，在去年前年开始就已经开始资遣了17个人。那去年也就是2013年呢，8月开始就资遣了44位的资深同仁，就是一年当中其实辞退了这么多，其实还蛮多人的。那这些同仁呢，虽然说有办理这个员工的优离优退，可是呢，这些员工都是在没有选择的情况下被辞退了。其实在这边被资遣的这个工作人员当中，其实也包括刚刚提到的，我如果没有听错，应该包括工会的这个常务理事嘛，哦，所以其实有人会觉得说，这一连串的这个资遣的这个过程，或这些资遣的动作，其实是一个打压工会，是一个去给工会某种的这种所谓的警告的一个举动吗？是，这个国语日报工会在当天呢就已经说明了他们过往被打压的这个过程哦。去年呢，这个资方国语日报的报社公布资遣名单之前呢，这些工会的成员就有向他们的董事长黄启芳要进行劳资协商。那这个常务理事王福君只是说希望可以尊重这个报社同仁的意愿，不要就说列个名单，然后这些人就该走路哦。结果呢，在协商的隔天呢，这个报社公布这个资遣名单原本呢不包括这个王福君哦，可是呢隔天马上就是把这个王福君的名单给列入了哦。那他担任的呢是文化中心的美编，而且在协商之前呢，公司公布的这个资遣的部门并不包含他这个单位，所以这个意味是非常的浓厚。这其实让人家很容易起疑窦，就原来没有王福君，可是因为他提出了某些的建议之后，他就成为这个资遣名单之一哦。那除了王福君之外，我们当然知道他是一个工会的理事，其他被资遣的员工还有哪些？他们为什么一样的一个原因是被资遣的呢？就这样，结果让工会非常的生气。在名单公布之后呢，工会就持续发起行动，要跟董事长来讨论。所以资方呢，不止向王福君一个人来开刀，资方持续的用杀鸡儆猴的方式，把后续参与的4名理监事跟会员，隔天就遭降职哦。那还有在王福君裁决调查期间，因为他被资遣了，那他向劳动部申请这个不当劳动的裁决哦。那有帮忙出席担任证人的一些同仁呢，这些只要有出席的都被资方遭到降职跟调任。那其中有一位呢是已经做了20年的美编的一个同仁哦，结果他就被调去做这个文字编辑，就是有点他的职位是风马牛不相干这样子。所以就是一连串有发生这样的事情。
我想这些的调动或者是这些之前恐怕并不是如刚刚一开始所提到的是一个因为这个订户减少的关系，因为我们看到他所之前的对象其实有很大的一部分或是蛮多的这个工会的成员或是声援者，他其实受到这样的一种待遇跟这种所谓的资遣。那在前几天国语日报工会到国语日报前面去抗议，那资方国语日报的社方有什么样的反应呢？记者会当天呢，代表国语日报报社出面的呢是文化中心主任李斐宏哦。那工会跟声援团体呢，却不愿意跟他对话，因为他们觉得他是没有决策权的报社人员。那所以两方当时是没有交集。但李斐宏事后呢，有向记者来照了报社的声明稿来表示说，因为少子化的关系，所以之前是因为整体人力考量的决定哦。那报社面对这一件劳动部裁决这个文化中心美编王福君这一案的结果呢，资方是说他们两个月内要提起上诉，所以呢，原本这个劳动部裁决的结果是要在七天以内，一个礼拜以内，你要恢复王福君的职位还有他的薪水。可是这个资方啊，国语日报报社这边呢是不服气的，所以他们要提起上诉。我想这还是一个非常漫长的过程。不过就你刚刚所提到的是，国语日报的资方代表出来，其实只是一个念他们的声明稿，那跟这些劳工之间恐怕也没有太多的互动，甚至也不太能够去回应到劳工他们所提出来各式各样的诉求。那在当场这些国语日报工会或是声援的这些产品总的朋友，他们有什么样的一些举动跟抗议的行动？当天记者会呢，这个王福君，因为他依照这个裁决结果，他认为他就是正式员工，因为他恢复原职了嘛，所以他以员工的身份呢，要跟工会的成员进入这个报社的大楼里面，想要找资方来协商。可是呢，这个国语日报的门口已经有20几位跟他们记者会的人数相当的警力来阻挡他们，所以他们有持续了几分钟的推挤。那这过程当中，王福君是大喊着说，我是正式的职员，我要进入我的公司，有什么不对吗？所以这些过程应该都是合法的，为什么警方会替违法的资方来保护这个资方呢？那当天警方有举牌一次警告，那王福君还是没有进入公司的大门里面，所以之后呢，他们还是会持续就是有相关的抗议行动。的确，如果从劳动部所做出来这个判决这个王福君基本上来讲还是一个合法的员工的这样一个身份，而且他也必须要赶快恢复他的这个合法身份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知道虽然在里头的这个过程抗争的过程当中并不是一个很愉快的过程，那怎么办呢？工会他有提出一些相关的诉求吗？那难道就是因为这个资方要提起这个上诉之后就这样子结束了吗？资方这个所谓的工会的在接下来的行动或是诉求是什么？工会呢，他们是呼吁这个国语日报的资方呢，因为他们3月2号要召开新任的董事长，而且要任命新的社长那工会是强烈要求董事会要撤换这个现在的社长冯继梅而且要依照劳动部不当劳动行为裁决的结果来回复这些被资遣的工会常务理事的王福君的原职。其实他们的要求是非常的基本，就是对的事情你就让他去做，而不要因为就是你可能有劳资协商，然后你就不开心工会的作为而去做恶意打压的这个过程，是让人家看得一清二楚的。我想这是一个非常典型的在台湾的公运史上，甚至在媒体的这种所谓的权益史上经常会发生的一件事情但是比较让人家遗憾的是发生在是很多人其实非常喜欢的国语日报，当然也不代表说很多人喜欢的国语日报它就不会发生这种状况。不过我们很希望这个事情其实能够去很好的去解决它，特别是尊重这个劳工的权益，特别是当劳动部都已经做出这样一个判决的结果那今天非常谢谢娟如在我们想跟我们一起来连线，也下次我们再继续的跟公民行动以及就知道过来去关心台湾的社会运动消息。谢谢群路，谢谢，谢谢，拜拜，拜拜。到底这个烂摊子何时才能了结我们有没有权利？这根本是一个非常荒唐的事情。独立阵线，给你不一样的新闻报报。各位听众大家好，欢迎收听灿烂时光，我是主持人怡秀，这里是独立在线。首先让我们来关心反核四相关抗议与活动。由台湾各界民间团体组成的全国废核行动平台2月23号在台大校友会馆举办废核论坛。绿色公民行动联盟理事长赖伟杰表示，
福岛核灾凸显了核电厂的脆弱，难以人为克服，但政府在过去一年却以安检以及断然处置等说法来模糊焦点，但实际上政府却提不出办法。赖伟杰质疑政府根本已经预先排除了不要核四的选项，他批评经济部目的就是要安检到好为止。因此3月8号废核平台将再度号召民众上街，在北中南东四地同步举办游行，要求核四停工、核一二三准时除役以及检讨核废料的处置方式。接下来是台大研究生助理雇佣关系相关抗议事件。去年劳委会判定台大校方与研究生助理间具有雇佣关系，而今年一月校方提出校内奖励学金实施办法的修法草案，台大工会担心该草案放宽各系将教学与研究助理的工作定为毕业条件，使工作沦为学习义务。2月24号，台大召开修法草案的讨论会，工会在校园内演出行动剧，将象征减薪的面粉倒在学生身上，凸显校方罔顾学生权益，让学生灰头土脸。工会指出，正是教育部日前函示定调陆生担任教学助理与研究助理为服务与学习，让校方进一步引据以修法方式让学生助理的工作去劳动化，一旦台大开此先例，全台研究生也将蒙受其害。最后是国语日报不当资遣员工相关抗议事件。国语日报去年八月以亏损为由资遣44名员工，经工会要求劳资协商后，常务理事王福君随即被列入资遣名单。2月24号，劳动部不当劳动行为裁决结果出炉，认定资方的资遣行为违法。26号，王福君与工会也在台北市产业总工会等声援劳团的陪同下，前往公司要求资方即刻恢复王福君的原薪原职，并停止打压工会。不过北市产总秘书黄建泰认为抗争不能完全依赖法律，对于资方打压劳工团结权的行径，重点还是让更多的劳工出面抗争才会有效果。以上新闻是由陈怡秀编辑播报，感谢您的收听。